初代和赛文近战泥浆摔跤，艾斯居然爱上了宇宙大怪兽。你敢信以上这些画面居然都是奥特格斗系列的正版作品。论资排辈的话，一个甚至都要叫他一声爷爷。如今一提到格斗系列，不少人的第一反应都是版本的奥特银河格斗系列，毕竟有谁不喜欢看皮套人大战呢？不过大家知道最早期的奥特格斗是什么样的吗？本期阿泽就带大家来看看奥特格斗系列的前世今生。咱们首先把目光拉回到1970年，当时距离奥特系列的最新作奥特赛文完结已经过去了2年的时间，第一次怪兽热潮也逐渐退散，再加上远古婴儿的去世，此时的远古正处在一个风雨飘摇的时期。不过好消息是，由于电视台重播初代和赛文，再加上各种杂志和线下活动的影响下，使得民众对奥特曼的热度再次高涨起来。于是当时的社长远古一趁热打铁，计划将初代和赛文的战斗部分单独剪出，制作一档名为奥特格斗的炒冷饭节目。不过在71集之后，能用的素材基本上都用完了，于是远古就开始放飞自我，将仓库中的赛文皮套和所有能用的怪兽皮套全部拉出来鞭尸，制作了一些放在当时都十分抽象的剧情。这些皮套中还不乏很多线下活动时粗制滥造的品种，于是我们就看到了宛如村口痴呆儿的赛文、阳痿的艾莲王、颜色与原版严重不符的伊卡尔斯信任等等。整部剧的剧情如果用4个字概括的话，那就是没有剧情。大部分情况下，我们看到的情况都是赛文和怪兽毫无理由的就扭打在了一起，全程关键词包括但不限于野外、山地、海边、高清无码、泥浆摔跤、暴力肢解等等等等，完全没有英雄该有的样子，反而更像村口的两只狗打架。不过更让人没想到的是，这么一部粗制滥造的泡面番却在当时取得了巨大的成功。也正是由于奥特格斗的成功，才让远古再一次看到了奥特曼这个 IP 的潜力，也为之后的龟曼打下了坚实的基础。随着奥特格斗的成功，远古似乎看到了格斗系列的潜力，于是在1972年推出了一档5分钟左右的泡面番《红超人》。没错，就是那个红色弹鱼头的变态。红超人又名红色通信魔，是一个在特摄历史上具有划时代意义的角色。他开创了主角像神经病，反派像受害者的反差桥段。你能想象吗？正义化身的红超人却总是提着把刀到处转悠，见人就砍，见怪就杀。而且很多时候怪兽明明啥事都还没做，只是在野外溜达而已，但只要被红超人看见了，通通都只有死路一条。不过这还不是最离谱的，最离谱的是这么一部充满着暴力元素的泡面番，居然是在一档名叫《早上好儿童秀》的节目组放送的。但有一说一啊，给小孩看这么一部儿童系列真的好吗？接着时间来到了1994年，出于对前作奥特格斗的致敬，远古以录像带的形式发售了格斗系列的又一续作《奥特超级格斗》。相比起前辈《奥特格斗》来说，《奥特超级格斗》贯穿了将抽象进行到底的方针，各种各样的大活可谓是层出不穷。在这里，你可以看到赛文奥特曼输给了泽迪，艾斯竟和怪兽谈起了恋爱，初代赛文泥浆摔跤等等。光用言语，阿泽很难向大家形容这部剧有多抽象，所以咱们就从中挑出最下头的两集一起品鉴一番。首先就是艾斯和怪兽谈恋爱了，在这一集里，出门散步的艾斯意外解救了被艾莲王和贝蒙斯坦围殴的阿斯托罗姆斯，然后这俩就莫名其妙的在一起了，还他妈手挽着手走在一起。不是啊，艾斯，你这么搞岂不是在牛头人南希子啊？不过故事还没完，先前被打垮的艾莲王和贝蒙斯坦联合葛德拉星人一起打算找艾斯报仇。就在艾斯与他们交战之时，葛德拉星人趁机将阿斯托罗姆斯拉到了小树林，当着艾斯的面牛头人艾斯。阿德这里真没有夸张，真的是当着艾斯的面牛头人。2分钟后，爽文的葛德拉星人也加入战斗，开始围殴起了艾斯。但此时的艾斯已经点满了绿帽 buff， 3下5除2就将3只怪兽击败。不过另一边的阿斯托罗姆斯就没这么幸运了，在被怪兽们一番蹂躏之后，死在了艾斯的怀里。看完这一集，阿德的心里是久久不能平静。就这玩意儿，真的是给小孩看的吗？还有就是初代和赛文的泥浆摔跤了。其实这里的赛文是艾迪中出现的妄想赛文，在剧情中妄想赛文打伤了艾斯，并与刚来的初代扭打在了一起。不过有一说呀，看这两个逼打架，甚至没有村口两只狗打架来的有意思。最后时刻，初代奥特曼精神大爆发，用一记手刀将妄想赛文击杀。像这样的抽象剧情在奥特超级格斗中还有很多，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去看看，阿德在这里就不细讲了。在奥特超级格斗之后，格斗系列的作品便短暂消失在了大众的视野之中，一直到12年的超级赛罗格斗才将这个系列再次拉回到了观众的眼前。不过由于时代的进步和技术的发展，此时的格斗系列已经脱离了当年村口打架的劣质感了，反而更像是一部制作精良的剧场版。直到2021年赛文加格斗的播出，才再次把观众拉回到了那个粗制滥造的时代。一样的低成本制作，一样的劣质皮套，一样的没什么剧情直接开打。不过虽然是低成本制作，但赛文加格斗同样也有亮眼的地方。比如在第10集中，赛文加不敌一大帮雷欧系怪兽，就在即将落败之际，雷欧赶来救场，帮助赛文加击退了各路怪兽。
该说不说，这集是真的情怀拉满了呀。当年赛文加的初登场就是在雷欧奥特曼中，不过由于种种原因，我们一直没能看到雷欧与赛文加同框战斗的场景。这一愿望居然在几十年后的赛文加格斗中实现了，二人在夕阳下碰拳的场景真的是让阿泽泪目了呀。所以说，看银河格斗只是图一乐，格斗系列的灵魂续作还得是赛文加格斗。之后的2022年，出于对初代奥特格斗致敬，由通口真司执导的短剧《新奥特格斗》在远古幻想上线。这部《新奥特格斗》可谓是将老版的精髓全部继承了下来，不光有惯例的炒冷饭节目，还有格斗系列的精髓村口打架。虽然全程都是 CG 画面，但并不影响奥特曼是个街溜子。看不顺眼的新奥甚至会抄起木棍当武器，照着怪兽就是一记猛击，颇有一种村口小流氓欺负弱小的即视感。好了，以上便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你还知道哪些格斗系列的作品呢？欢迎在评论区里留言。我们下期再见。